要包业务圈的那个部门。So that's my job before. That's how I meet Amit. That's how we meet. So how difficult is it to get the license? 4 years. 500 jobs. 500 jobs?没问题。
拍拍写出去招待。所以这其实算是 prototype， 是不是？它是 pro， 是目前 pro 界的最顶的。我说它是 prototype， 它是工程机。它不是 prototype， 它已经是 final 了。哦，这已经是 final。怎么了？有什么东西你觉得还需要改善？没有，我想说这个颜色，因为它现在都是预设嘛，你像九十一百二。靠更新才处理的。对哦，所以有在考虑是不是？试售款，它遇到一些问题。OK。对，你也到以后工程问题很多。嗯哼。Color grading。 我先跟你讲，我还没有配产品给你。你现在录影吗？还是拍？拍影片，我想要分享这个东东。那我就不讲话。没有，我会配声音，没有关系。Thank you.